是哦，它没有这样的声音呢，是不是啊？这个，对，那西瓜不用管它，它那个应该没了。啊，断线了，它塞了，它可能是它摔死了，去捡它东西，进来就死掉了。我捡到一把那个强势的弓，捡到东西，对，捡到东西，对呀。有，我在捡，我在捡他的。保险箱有存火焰的弓。捡到，捡到，捡到了。好，中了吧？有，应该有。有了，滚下去了。那个，你们有比较有钱的，看能不能帮我提领个。那提领什么？你要什么钱？钱啊！那钱。我放箱子哦。好。我刚刚爆出来了。对，爆出来了。算均分。200才谈均分。我放保险柜。OK OK， 没问题。军付卡，强势冲一壳。哇，你们军分之后，你们两个钱都好多、哦。有人要强三无限？强三无限吗？哎、欸，家里下面，下面有人喽，下面有人喽。他偷偷摸摸的。还不用。火焰弓。他是没发亮的那一个吗？对，他有发亮，他有发亮。来来来来，他拿稿子在打我、欸。在干嘛？手榴弹，手榴弹，手榴弹，手榴弹！再吸一点你的等级吗？八等就好，再一点，再一点。快死了，快死了！他死了，死了。没有他剩多。没事。哎，重出江湖。哇！我那我要下去挖一点钱啊！我好穷啊！你没有办法去炸虫啊？你想炸虫？哦，我有那个。我有一点炸弹，方向上面有繁星，繁星繁星，我知道我在举盾了，没事没事，我会怕，哎烧到自己了，我要补路了，他是烧到自己哦，小雨的钟掉街喽，哎、欸、我这边也帮忙，物资箱，空投，嗯，哎呦烧死了。买伤害剑，这边有火焰弓。天空应该我们拿下来了，拿下来了，拿下来了。好，目前是拿下来了。弄还在弄附魔，谁那么有勇气？嘘，往他们的光。没有，我在他们光旁边啊。嗯，嗨，没有，他们光是一拳啊。对啊，怎么了？他在附魔台那里。我在射他，射往他那里射。救过一下，救过一下。啊！你们两个在干嘛？互相推挤，两个一起掉。不是，我是被射到。哦。有人来了，有人来了。我想说你们两个互推。没有，没有那么怕。我有按住西服腿，好不好？误会，误会，误会。虽然看起来很像。看起来超像。看起来像两个女孩，然后互挤，互挤，然后摔下去。哎，不要跟我在这哦！我要踩的，后面的吓死。女人们之间的战争，好可怕、啊。叫拥抱，好笑，真的可怕。哦，要是要抢下制空权，这个发光这么久，平打平啊，打平，对，在跟他们射，很远。但我是有火焰的，所以我比较凶。我好穷啊！小雨，你要面，你要面，你要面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去捡东西。中了吧？哎呦，杀人时间是不是？是是，嗯是。炸弹！有人打近战的吗？没办法。有人打近战的吗？这场好像太难打近战，有点难。做副修工好了。哎，我瞎了，我就是跑到一半瞎了。对啊，瞎了还是有杀到，可以可以可以。直接拿刀又掉外面了。没有。在那个，我那个桥跑一半然后瞎掉了，姐姐爹我都闻不到，瞬间瞎了。瞬间什么都看不到啊！我在哪里？对，我要买一点。可以，200拼一波炸的。炸死他们！蓝队失明，是哦。啊，失明了，看不住了。可是我们没有发光，所以还是要小心。嗯。
嗯，这个连点，马上来啊！哎呦，我有200块了，200块 ，Go Go！ 怕你不敢？我那么钱瞬间就花光了，就买手榴弹吧。嗯，哦，你怎么又发钱给他们了？发起，哟，不行，被打死。那你要先把钱领出来啊！哎呦，有困钱协议、财产均分。我的，啊，哇，你被扣好多钱啊！我先扣。我基本上他刚是负债的人哎、欸，我基本上钱都不见了。哎呀，没有办法，哎呀。我看一下。差一点，差一点。哪里？哎呦。哎呦，我的钱，你的钱，哎，都是烂工啊！哇，家里有几个墙山就可以来射了。嗯，你们现在最高处是不是？赶紧把钱领出来啊！领出来啊！看要先把那个把保险箱弄大一点。有功，把它炸掉。巨人是不是？啊，都没炸到。他们两个攻啊，我一个人 QQ。嗯，没有中。保险箱要怎么弄大一点啊？升级啊！升级，升级，奖品升级保险箱。我的攻看到、哦，快喷出来哦！我先领完。中，拜。好，你可以升级了。啊、算了，我钱都存一半在里面，就没有升级，就算了。拜。爆开了，你升级还会爆出来。好了，我升好了。这是什么运啊？这父母太有错吗、欸？地下，地下需要帮忙。来了。地下 ，OK 吗？全军帮忙，那个国王不能死。我出来了，我没事了。啊，这是哪里？巧克力是不是？对，上面是我，我一个人在射两个人。这是地震啊！我要回家。你不用太感谢，我刚刚身上只有10块钱而已，给你。你走，等下，雨燕你还 OK 吗？哎、欸，国王在我们家，国王在我们家，这个，对，在射那个国王，那个就是国王，哪一个？下面这个是？楼下吗？对，在射那个，在射那个，一拳，一拳，他在楼上吗？楼面中间最右边掉下去是不是？下去，瞬移下去了吗？他瞬移的啊，看到了，在对面。哦、嗯，你家楼下还有一个在挖挖、哦，没看到，西瓜。没事，我活下来了。哎，有需要完工的可以直接去那个保险箱拿。哦，有多长？哎、欸，掰，这总该掰了吧？顺走，一顺走就死了。嗯，哇，小雨，你在对面了、哦？对啊，这么高级哦，好像什么都没有啊。可以。呱呱，为什么我杀了一个人之后我负债变多了、啊？你不是刚就负债了？嗯，是刚刚没有负这么多啊。第三天下午，我来尽量去炸去赌，好不好？尽量炸赌，还没赌的都赌一赌。好，炸赌。我来赌了。有两个过去了，我们家。对，我们家有两个来喽。一个有点卡、啊。赌完了。有点卡，西瓜吗？对啊。有射死他了，应该炸什么才好啊？在他们炸虫，所以要走天桥。我们都发光了。你说那个玻璃的洞洞吗？对。嗯，有人在叠，我们差不多五六发一只，那一只200。他不知道叠什么哎、欸。有人在叠我们往飞船那边往位置哦。嗯，我在看到了。有射中，那蛇。有了，掉到虚空了。是。哎，又有脑鬼哦。有没有样？这个很舒压，有没有？哎呦，弓箭！哇嘞，吓死我！你小心，我有两个人，我也退一下哦。嗯，我们家有两个脑鬼哦。嗯。哎呀，你那可能没办法了。我先退。好，你可以举盾，哇，他还附尖刺。小心，哎，凶！啊，跟木山硬邦邦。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我也不能往前冲，就前进去了。
你活着，你一定要活着，云月。有，我钱都全部存在银行里面了，剩下交给你们了。没问题。哪里啊？哪里？哎，快点，给我走开！哎，有电视。光掉下去吗？哎，死了！死了！对对对对对！中央！抢宝石！中央抢宝石大战！我蹲那么久了。哇，杰克666啊！有了！蓝蓝的，没事，我快走了，回去，快捡，回去，可以吗？互送，应该还可以。你口痒，你又没钱了，没关系，没事，快回去。那个轰炸，小心，手榴弹，弟弟呀，又是那个黄那个讨厌的家伙，把他上来啊。等一下，地理现在没办法。地表比较重要。对，地表这个比较重要。刚才他们怎么赌，应该也没办法。嗯。还有什么声音、啊？还有。杰克上得去吗？可以。我的金苹果都在他身上。没事，我干掉了。应该可以。这、哎、附近没有。我靠！一堆装哎、欸。丢！你要什么？重生哦！还有盾牌吗？重生，这些是捡到的。小雨小心哦！我要食物，我要。有发光的话可以再用。啊，我发光了。小雨，好多人找你哦。好多人在这边。左边有人哦。好，右边两个，我们再打。我要怎么移动那个啊？就是戒指。要往上跑，不要乱移哦。你可是他在我那个物品，快点先，不要去背包里面，然后去点他。我打开背包。对对对，比方说他在你的物品栏四的位置嘛，按你的背包里面，然后按四，跟他会瞬间换。消两个，一直在挖，他从地可以这样走，左边都可以，左边有两个在挖上来，左边有两个在挖上来。哦，我第一次这样，哇，学到一个。教完什么？小教室。小教室。这算冷知识吗？还是没有？这不是冷知识，没有，这是常识。大家完了，这个是常识。只是知道，糟糕。你有没有在没玩麦块就知道了？麦块小心手，他还在炸自己。看一下，那边扔怎么样都是炸自己啊。Hello。哎，谁在讲话？还有一个在后面的哦。西瓜，有。我去补个血，没血。哦，死了！哎，西瓜使用自杀战术啊，机车哎、欸！去捡他装啊，捡他装啊！上面是没有人。我死在哪里啊？我根本就不知道刚刚死掉的位置在哪。开动！左边下面。好了，我跟你一起打。喂，咆哮！哎，偷钱没水准。我是他！哎呦，他快被我抽死了！是了，快成功了，是不是？可以，一个咆哮，再来啊！三一三啊，竟敢偷啊！再来啊！我在这边挖洞啊！上面有人，要去换炸弹。右边有人哦，右边有人来。直接顺走，他顺走？不是，对他跳下来直接顺走，然后就顺回去了吗？对，回家了，又再一次了。他又跑过来了，对，要再走一次。保重，多喝水。这时候，哎，咚，他停了一下，然后下去了。他不想跟你活在同一个世界。哎，雷我啊！很雷，触手。我一定是我骂国王遭天谴。换左边的，换左边的。左边，左边有人入侵了。守塔。有拿到多的胸甲吗？没有。刚复活的你要吗？那个虫是怎么？就插那个触角，插那个触角。他还有个鼻毛，对，那个鼻毛。又是鼻毛。白痴哦！你们在虫那边？哎，我扎到鼻毛了！哇，好猛哦！鼻毛高手，这个厉害哦！夸张，超夸张！这样都炸得到，先扔在鼻毛上，很会丢，很会丢。那么细你也炸得到，鼻毛杀手。问题啊，鼻毛杀手，专门炸鼻毛。刚洞里面那个出来了，洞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呼，出土了，哎，呼，哎，
炸弹偷的啦！好像被炸到，他捡我的装。哎呦，又一只，应该都不见了，因为他死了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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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来了回来了，回来了，我炸死了炸死了，蓝蓝的，把装备给炸了。弟弟那个蓝蓝的，讨厌，没事随便啊。哎呀，炸不死你啊，没事没事，无敌无敌。OK OK， 至少要炸完。有种就不要跑，妈的！哎、欸，哦，哇，冷静，冷静，冷静，剩下十秒，啊，十五秒，剩下十五秒，大头杀！哎呦，我去陪你了。我跑得很开心，哎，时间，杰克，在唱我们的国王，杰克，哇，你害得大家讯息一直跳国王受伤啊！咆哮一下嘛！你要记得刷牙哦。好啦，准备，叽叽叽叽叽，住！觉得我根本就在抢金苹果，还跟人家抢金苹果啊！可以可以可以，哇哇！啊，那个天空都有守下来，其实就还可以。嗯，这里面把他们的附魔的炸了很多次。哦，对啊。一盖好就炸掉，一盖好就炸掉，他们是直接露天，他们。我都附魔之后变一个小房间了，全部都被炸得不成人形了，全部封起来。我还炸三次吧，没有，可以从旁边，从旁边，从旁边，这边有一个小路口。哦，休息，辛苦啦。不是啊，对面还有1000多块的钱啊，我刚身上只有10块钱而已。晚安，拜安，拜拜，拜。讨厌，晚安。感谢今天收看，今天我也不知道哎，有什么感想没有？觉得有玩到游戏吗？好啦，感谢今天收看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。想继续看其他系列或是巨大水族箱，也帮我点个订阅。那我是繁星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等一下应该没有要玩奇乐了啦，因为我今天没有睡到。好啦，感谢大家，拜拜，拜喽拜喽。